03年的时候，我们的神舟5号发射的时候，和我们的飞行部队的战友一起在电视机前看着发射，我就看着火箭那种灿烂的伟焰，我就内心突然有了一个热血沸腾的想法。现在有了自己的男航天员，什么时候会有我们女航天员呢？其实就在那个时候，我觉得心里是悄悄种下了一个航天的种。09年的时候，就突然在飞行部队接到说要参加这个第2批航天员的选拔，哎呦，就那个时候特别意外，一听到这个消息，我就马上就报名了。但其实最开始我参加报名的时候，我回家跟家里商量，家里其实不同意的，他们觉得航天员太危险了。我爸开玩笑的说你在地球上飞一飞就行，你跑到地球外面多危险啊！但是后来他们看我很坚定，他们也就特别支持了。这真的没有想到啊，其实很凑巧，10年之后，我是03年种下的这颗种子，13年我自己是飞上了太空。它是一个全新的任务，跟以前比如说它的飞行时间更长，它的技术状态更新，它的任务难度更大。尤其是比如说像我们的这个出舱任务，我们在天上要进行我们舱外的爬行，要进行舱外维修，还要进行机械臂的操作，这些都是以往没有的。所以说，针对空间站任务的这些每一项训练，其实都是非常具有挑战性的。每次水下训练，我们都会有4到6个小时，甚至更长的时间。他们有人有过一个比喻，说每一次水下训练的体能消耗相当于一次全马。我们女航天员在参加这个航天员选拔之前，就是离心机是我们最害怕的一个选拔的项目。上去做了之后，确实是很难受。我刚才讲的过山车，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坐过过山车，就很快那种速度。其实这个时候人身体感受到的过载大概才是2个 G 左右，但是我们做训练的时候，身体最多要承受8个 G 的过载。8个 G 相当于什么呢？相当于是8个你自己的重量压在你自己身上。我们的左手就是一个暂停按钮，但是在我们航天员大队成立以来，20多年的时间，没有一个航天员碰过这个按钮。我的感觉啊，这个按钮它虽然是在我的手里，但是在我的心里它是不存在的，一种信念，一种意志吧。对，所以感觉肯定是完全不一样的。我想，我肯定会带一个我女儿送给我的礼物上去。宝宝啊，我女儿她一开始不知道是航天员是什么概念。大马路上因为我们上过天的航天员的那个照片嘛，她每次走到那个地方的时候，都会远远地指着。那是我妈妈。我妈妈，她虽然她不懂航天员是什么，但她会觉得航天员这个职业很神圣，就是这种感觉，很让她觉得骄傲。我其实很想跟她说一句话：妈妈要去太空给你摘星星回来，你等着妈妈。因为她的愿望就是想让我去太空，给她和她的同学去摘星星回来。不能食言。